各位考生、各位家长们好，我是自然学顾问宋德瑞老师。随着特殊选材的时间陆续逼近哦，有更多的学校公告了他的简章。那今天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最近公告的这些特殊选材简章有什么样系组跟名额上的变化。那我们一校一校的盘点，然后告诉大家今年的机会哦。好，在影片开始前呢，还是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然后固定的追踪我们真战学顾问的频道。我相信只要有最新的考勤资讯，大家能够掌握的话，你就可以掌握你自己的升学优势。那我们开始吧。昨天我们看到的是政大的特选，政大今年特选呢分成了两个专案，一个是一般生，一个是新著名哦。在一般生这边来讲的话，有三个系、五个组、十个名额，那么在新著名这边又另外开了八个名额，所以从名额上来说是比去年的十一个名额呢是约略增加了七个名额，但是呢从一般组来说则是少了这个传播学院和商学院的名额，所以想要特选政大的同学要稍微留意一下了。那如果呢你符合新著名这样的身份的话，那政大呢今年就增加了很多的机会。再来我们看到成大特选的部分，成大今年有十四个系、十五个组、四十八个名额，比去年呢多了四个名额，但在系组上呢则有比较多的变化，今年新增了四个科系，少了两个科系。新增的四个科系分别是材料、传播、历史还有外文，那减少的科系是航太跟统计。所以呢，这个科系的变化对于这个兴趣比较明确的同学来讲，今年在特选成大的部分的话，要稍微留意一下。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中山大学的部分，中山特选呢，今年有二十一系、二十三组、五十五个名额，整体名额跟去年是一样的，新增了四个科系，减少了一个科系。这新增的四个科系分别是政治经济学系、物理系、量子科技组以及化学系的英文组，还有国际经营管理的英语学士学位学程。那减少的科系则是企管系。所以呢，中山大学今年的科系呢也有一些调整，大家稍微留意一下。再来是中兴大学的特选，中兴大学呢今年的特选跟去年非常雷同哦，有三十一系、四十八组、七十七个名额，只比去年来说减少了一个名额，这名额就是行销系，从两个名额变成一个名额。那么如果大家定期都有在追踪特选的状况的话，中兴大学可以说是维持了一个稳定的情况。有兴趣的同学呢，我相信大家都准备好了，赶快可以参加喽。接着我们看到的是中正大学的特殊选材，今年有十九系、三十组、五十三个名额，那比去年来说是多了五个名额哦。但是呢，系组的变化比较大。中正大学要特别留意的是，它很多系呢会分成甲组跟乙组。那么乙组来说，就是所谓的弱势生的组别。好，它总共有十二种身份的弱势生，只要符合这个身份别就可以报名乙组。那其中呢有很多科系它的名额是只开乙组的名额，所以有兴趣中正大学的同学的话要稍微留意一下哦。好，接着我们看到师大师范大学的特选，它分成了两个组别，一个是一般生，一个是新著名生。那一般生来讲，今年有二十一个系组，六十一个名额，跟去年呢系组跟名额是一样的。那新著名生呢则另外开了二十四个名额，所以如果符合新著名生的身份的话，师大这边就等于是有个专属的名额可以提供。整体来说，新著名在师大这边有更多的机会。另外呢，在新增科系的部分，今年新增了一个光电系，开了两个名额，但也减少了一个系，就是教育学系，也减少了两个名额，所以整体名额的变化呢是差不多的。这边还是要提醒大家，特殊选材是属于独立招生、独立报名，所以一个同学可以报名多校多系，那么就增加了自己上榜的机会。反正我们是要准备备审资料，也有很多学校需要去面试啊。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一次准备就可以多校报名啊，同学不要错失了这些可以提前上榜的机会。除了刚刚提到的这些学校以外，我也跟大家再说明一下今年招生名额特别多的国立大学哦，还有海洋大学，今年有二十二个系组，五十八个名额；联合大学也有九个系组，五十一个名额。除此以外呢，我们也列出一些私立大学的招生名额跟系组啊，让大家可以参考。今年招生最多的私立大学呢，就是逢甲大学，有二十三个系组，八十个名额，系组比去年多了两个，名额则比去年多了五个。那静宜大学今年有二十个系组，七十三个名额，好，跟去年呢几乎都是雷同的。中原大学今年有十三个系组，七十一个名额，好，系组比去年少了一个，那名额比去年少了四个。好，明传大学今年有二十四个系组，五十五个名额，那系组少了一个，名额少了两个。东海大学呢，今年有二十二个系组，五十三个名额，多了一个系组，一个名额。淡江大学今年有七个系组，二十一个名额，好，名额呢约略少了两个。长庚大学今年是十个系组，十一个名额。动物大学今年则有四个系组，十个名额。那系组呢是比去年多了三个，名额则是比去年多了十个。针对私立大学的部分呢，我这边要特别提醒考生啊，如果呢你在自己评估个人申请的分数可能也是落在这些私立大学的话，那不妨在特殊选材就让自己先参与这些私立大学的特选。简单的来说，让学校
校有多一次认识你的机会。那你在面试的时候呢，可能学校会对你留下比较好的印象，但是由于特殊选材可能名额真的很少，学校呢没有办法录取你。但是你在个人申请二阶的时候，学校也会记得你当时在特选的时候的表现，那对于你在申请的动机也好，就读的热忱也好，会得到更高的肯定。当然你在申请入学的时候呢，就等于为自己多买了一个保险。在影片最后呢，还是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哦，我们征战这个频道呢，陆续会跟学校办所谓的特选抢先报的活动，让学校呢来亲自跟同学说明哦，这一次特选呢他们的整个招生的一些特性，然后需要的人才，让同学在准备特选的时候呢会有更有方向。所以记得订阅我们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此外呢，如果你在准备特选，不管是书审或者是口试，有任何的问题，我们全省征战学习顾问呢都是大家的很好的伙伴，可以协助大家一起来面对特选。另外呢，如果大学校系啊，希望呢能够透过我们的频道，让更多的高中同学认识你的话，也欢迎跟我们联系。我们这边希望有更多的招生或者升学的资讯，可以提供给高中的学生跟家长们，让大家呢在升学这个路上呢不再彷徨。那么最后呢，我们还是跟大家说，我们全省征战呢有举办特殊选材、还有甄试等等的讲座。如果呢同学有兴趣的话，在我们下方的说明栏可以找到连结，只要填写资料，我们的顾问就会跟你联系了。最后，祝福所有考生金榜题名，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